继续来看客家人物，来自屏东长治的一代后生的齐明君，现在一定好美味，又特别从小路顶上接触到美味，一路用美味做灵感，用一个健美、肥奶、素的也都来做作品，还成立被工作室，多多的实现以创业的理想。在夜摊内表现下种同美味有关的商品，其中吊地表红从正经用的夜吊种苗，引发的米还较上瘾。在今年就系屏东长治人齐明君，想美味小到空的记，学个叫做美味，加创作灵感就是美味。看伊哋咧动作，伊哋去雕，给灵感去对伊哋知识给到，来发想。今时上海自家创业，齐明君参加客委会的客家青年创业计划，同学姊妹向下成立工作室，还创立了自家品牌客家苗。设计的工作亲手，所以我哋自家想到我自家来做。我哋做客家苗，除了融合客家当地的文化，就是我哋6堆有盘花，把盘花的花的元素融合在一起。齐明君用头昂奶两下班就演出等一下嘅美味。故所经演出各种美味嘅用嘅，让啲毕业后端正动手方样，只讲哈哈坚持自家做，每每都自己家，难唔到好。天弹琴大就是要做嘅时节，人数唔拉，因为我哋呢，学弟学妹们一定嘛有自家适合做，是变成我自家一个人可以做。为了完成创业的梦想，齐明君决定伫故乡一步一步建立自家的塑造美味工作室。伫也唔经意的时代，后生人未创造为出自家的天地。下个新闻，方继雄1特别报道。